新北市新庄区 Seven Star ST301 SA 跑步机维修上空按键，江师傅的日常：通电后显示一会就断电，无法启动，先拆下上控，焊接个接点，防止假焊造成断电，再检查下控各端子及接点是否有接触不良。经过反复测试，本来要判死刑了，客户说可能跑步机怕师傅了，听到我说上控坏了，没零件换，要报废了，突然按一按就可以开机了。最后再拆下开关按键才查出原因，原来是此台若开关按键坏了，会造成亮一下又灭，容易造成误判为整个上控或下控坏了。现在的师傅一定是整个模组换掉，我是尽力能修就修，确实是多花了很多时间，也没多赚什么工钱，换掉三个按键就恢复正常了，和客户聊天的过程中就修好。这种传统按键坏了好修，但现在的新跑步机全都改成薄膜或触控的，麻烦又不好修，费工又不一定修得好，整组换新的较快速，所以能遇到我这种愿意费工修的师傅，除了客户的运气好外，是少之又少了，彼此有缘，能修一台算一台喽。今天先将按键修好，等下星期定做好的跑带，再换跑带及保养。江师傅的日常，谢谢收看。